大家好，我系智新，欢迎收听欧洲国家杯焦点分析。6月24号凌晨3点钟，死亡之组 F 组亦都会上演一场嘅大战，由葡萄牙对法国。而家出线形势大乱，四队嘅分组赛里面都有出线嘅机会，当中喺布达佩斯上演嘅上届决赛翻版，亦都有更大嘅影响力。因为就算榜尾嘅匈牙利只有1分，但仍然有机会出线，所以今场比赛相信会打得比啦。葡萄牙喺第一场赛事里面以3-0击败咗匈牙利，但其实呢一场波嘅表现亦都唔系话好突出，第一个入球要到86分钟先出现。成场赛事里面，匈牙利亦都未能够俾到葡萄牙带嚟任何威胁，所以葡萄牙后防嘅问题都未被放大。但去到第二场分组赛，后防嘅老问题又再次浮现，一场嘅大败亦都令到葡萄牙分组嘅出线形势不妙。今场波要对住出线热门兼世界冠军嘅法国，牌面上的确法国系更胜一筹，但唔好忘记上一届葡萄牙分组赛都系以小组第3名出线。如果今场波系输的话，只能够希望以小组第3名进入去淘汰赛阶段。当然，相信葡萄牙并唔希望呢一个方式出线，今场波一定会拼尽噶啦。已经喺今届比赛射入3个入球嘅 C 朗，仍然系葡萄牙赢波嘅关键之一。但后防可唔可以立刻改善，以钳制对方嘅射手姆巴比，亦都系一大因素。上届冠军大热门法国喺决赛里面遭遇滑铁卢，被葡萄牙击败，失落冠军。5年过后，法国队更加强大，中场嘅简迪同埋普巴继续掌控中场，前线嘅姆巴比都变得更加成熟，更加具侵略性，加上有回巢嘅宾森马，整体实力比上届有过之而无不及。第一场以1-0击败德国，在比赛过程里面完全展示了他们的王者风范。虽然对方只是一个乌龙波，但其实法国在这一场波里面一直控制整场波的形势。去到第二场波的时候，遇上实力相对较弱的匈牙利，可能因为兄弟的关系被对手逼和1-1，未能够提早出线。虽然现在法国队的手执4分，但仍然有机会要以第3名出线，所以今场波相信法国也不敢再轻敌。亦都相信球队亦都想报翻上届决赛一败之仇，今场波一定系使出浑身解数，务求将葡萄牙一举击败而取得出线权。多谢大家嘅收听，我哋系安播足球快讯，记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片啦，拜拜。